10月16日，赵丽颖、冯绍峰在女方生日当天宣布结婚。据了解，冯绍峰名下有八家公司，目前在南京锋芒影视文化公司、上海东威影视公司、上海明峰影视公司等五家企业担任法人，而赵丽颖名下有六家公司未注销，在江苏蓝色沸点影视文化有限公司、南京赵丽颖影视文化工作室、南京新艺影视文化工作室等三家续存，在业公司担任法人。根据此前三家媒体联合发布的2017年名人收入排行榜，去年赵丽颖收入为1.04亿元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